我跟我母亲讲，我想回家。我母亲回了信了，她说如果你学校还有一个同学在，我就不准你回来。再给你选一次的话，你还是会跟着学校来到台湾吗？还会。我认为我人生没有白活，我认为我选择的是对的。我自己也不知道画什么东西，你要看了以后才知道。因为我画画不预期的。信手拈来，随意挥洒。91岁的霍刚是台湾当代的抽象艺术大师，旅居米兰50年，作品融合东西方的精神与元素，风格极简却富有诗意。然而在他几何图像的创作背后，交错着一段战乱思乡的生命经历。战争开始了，日本人已经打了上海，所以很多人都开始逃难了。那时的公路啊都挖成工字形，后来我才知道那是防这个日本的坦克车啊，他没办法走。本名霍学刚的霍刚，1932年生于南京，5岁时爆发抗日战争，为了避难，一家六口迁往重庆。父亲是军人，在军政部财务司担任文职，不料没多久却因公病故，年幼丧父的霍刚只好随母亲回南京投靠祖父。我祖父比较喜欢我，我是排行老七了，他叫七孙嘛，写字还有对笔墨纸砚的了解都是跟他耳濡目染。因为我要帮他盖图章、洗毛笔，我要帮他这个折纸。霍刚的祖父霍秋崖是知名书法家，从小跟在祖父身边，霍刚因此练就了一手好字，也萌生了对字画的兴趣。只是母亲照顾四个孩子实在辛苦，不久后他便进入彝族学校就读。他是因公积劳病故，本来是进彝族学校是要抗战，父兄是在战场上阵亡的，子女才可以进彝族学校。那么我母亲一个孤家寡妇带四个孩子，非常艰辛的。有一天我母亲忽然把我一个人叫出去，叫我换上衣服干干净净，我也不知道干嘛，就是原来就把我送到彝族学校来。发制服、衣服、毛巾、牙刷，没有牙膏，只有牙粉啊！一个人一个木头箱子，在一个寝室一个小铁床，环境非常好啊。我们学校旁边就是农场，还有医务室，还有游泳池。学校后面有牛奶厂，蒋夫人买了，那时候有几十条奶牛，所以蒋夫人说去看我们，她第一句就是问：“你们都好吗？”啊，牛奶好吃吗？有牛奶喝，还有游泳池，在当时可是非常稀有。食衣住行各方面，校方照顾得无微不至。个头娇小的霍刚，甚至还被选中参加1948年在南京的总统就职典礼。个头都差不多的，但是一律要穿制服，穿那个童子军制服。还要配备啊，戴童军礼帽，发皮鞋，然后这个总统出来了，大家在起立跟他敬礼坐下，在中山陵下面，那个原来叫凯国堂，总统跟夫人都在那里做礼拜了。我也被选中过两次，去过两次。总统来了的时候都有要奏乐的，当当当的滴当当，啊来了来了，很多大官都说来了，
本来他们也在讲话，后来都很规矩，那我们学生更不敢动了。当时能进入彝族学校是一种荣耀，校方不但提供舒适的生活，连教学都很讲究。爱画画的霍刚也是在此时受到美术老师于世全的启蒙，对写生透视产生兴趣。在美术过程很有劲儿，他教我们倍数比例，就是一种写生的方法。他讲一透视、明暗啊，写生画静物啊。我只是在画这个静物的阶段。我们那个英文老师也很厉害，就是老戴黑眼镜。他一上来就讲英语，他不讲中文的。Mr. Ho, you read letters turn to page 24. You read the first paragraph. 所以到现在我最喜欢我记得。住校生活丰富而精彩，只是没想到才念了一年多，学校就因为国共内战而决定迁台，这也成了霍刚人生重要的分水岭。学校就说，你们学生有家庭在南京的，或者是家在附近的，能够接你们回去，你们赶快离开家。现在战很战乱，学校还不知道怎么样。我母亲说，你当然跟着学校走。我祖父就摇头，说是太小，不行。我母亲说，你多就把我装了两袋炒米啊，带了一个大头。我祖父也凑了一点钱，刚好又买一个大头，两个大头。我记得我们从早上五点钟就起来去吃饭，然后就走了上车。1949年除夕那天，17岁的霍刚跟着彝族学校300多位师生展开了流徙之路。一行人先坐卡车从南京到杭州，再搭火车行经南昌到广州，最后坐船到佛山。在乡下的祠堂住了4个月，过程中霍刚一度写信想要回家，母亲却要他好好跟着学校。我跟母亲讲，我想回家。我母亲回了信了，那信里面讲，他说你学校还有没有别的同学？如果你学校还有一个同学在，我就不准你回来。7月30号上船，8月2号到基隆，就这样我们300人坐了船。后来我才知道，以后到台湾以后知道那个船是运军火的。来台后，300多名师生被安置在师大附中，校方将室内运动场改为宿舍，吃饭就在大礼堂。寄读期间，蒋宋美龄常来学校探望，只是才过了1个多学期，学生们就被分发到各地，彝族学校也因此走入历史。因为那个时候时局紧张啊，政府没办法再照顾我们这些同学了，年满18岁的都到凤山去受训，所以大的同学就走了，很多同学哭。后来就分成这个几个学校让同学选，屏东农校、台南工专、台北师范3个学校。哎，有艺术科，我就选了艺术科。就读台北师范学院艺术科，霍刚毕业后成为美术老师，在台北及台中的国小任教，之后又被选入国教巡回辅导团，到全台各地辅导美术教育长达4年。1957年，他与7位画友成立东方画会，成为8大响马之一，也是现代艺术的先锋。7年后，他打算到欧洲发展，只是当时台湾人处在戒严时期，想要出国可没这么容易。侨委会要保人，后来也是后备军人，我受过军训，要保人，好像中校以上才能做保，小官还保不了。民间的要有20万资金的才能做保，黄管区还是没问，哎呀。当兵你要回来哦，这个反攻大陆你要回来。我说那当然啊，现在我心里想，我怎么这一辈子不回来？我说那当然，我们是特别军人嘛，画画的朋友，每个人送我一个月的薪水，我自己标一个会，修6个小时意大利语。千辛万苦，你都还是去了意大利语。
排除万难，1964年霍刚终于顺利出国，先到巴黎，再到米兰定居，一待就是50年。海外生活带来无数灵感，也让他的作品从早期的超现实主义趋于抽象。缜密的构图秩序搭配色块与线条，充满动感。尤其结合了东方的书法、印刻等元素，在西方艺术界独树一格。我就联想到我祖父那个时候的，我们家里那个碑帖啊，有这斑驳的那种趣味了，盖了个图，让我盖了很多的。但是也有那个的，所以我才想到有阴面有阳面。所以这个艺术主要的这个观念还是我祖父的影响。然而霍刚出国的另一个主因是为了与南京的家人联系。一到巴黎他就写信回家。1978年更持着意大利护照，以海外侨民的身份返乡探亲。在香港买齐八大件各种吃穿用品，暌违近30年，他终于见到了思念的家人。回到家，我弟弟来接我，弟弟到火车站以后很感动都发抖了。家里坐满了人，亲戚朋友邻居40-50个，哎，我母亲也在啊，我就抱起来，我很感动了。那个我母亲很沉坐，好像我才出家没有几天，实际上已经29年半，就是30年没见面。他们很苦啊，我在国外，因为我自己做饭，我说我今天我来找个菜给你吃，我一倒油把我母亲吓一跳，哎，你这怎么倒这么多油啊。后来我一个阿姨跟我讲，她说你知道我们重庆怎么菜啊，我们用个鸡毛啊蘸一点油在锅上烫一烫，这样都没有吃的啦，啊，很苦啊。心疼家人，尽管祖父已经不在，回到南京的霍刚陪着母亲及兄弟姐妹住了4个月，也趁机到各地游山玩水。之后他又回到米兰生活，最终之所以会在台湾定居，是因为80岁时他谈恋爱了，遇见心仪的另一半，2年后终结单身，步入婚姻。第一个儿子小王，台湾是一个自由的地区。如果说再给你选一次，你还是会跟着学校来到台湾吗？还会。为什么？因为我这个人冒险精神不够啊，我喜欢安定感。你看啊，这里面4个颜色，这个白的就一点，所以我的话主张是越少越好，也可以说是无限。我认为我人生没有白活，我认为我选择的是对的。艺术界这个里面学问那么大，我现在就是永远的探寻不完，我现在还在学习。艺术对我是一个人生最重要的。从大陆、台湾到欧洲，从彝族子弟到艺术大师，霍刚的人生就像一场奇幻之旅，每一段都化为养分，积累着生命的厚度。